好，那这个是我们爬取的数据啊，而且清洗完了这个数据是在这个文件夹里面啊，我们可以在这边去把它选住，然后在这个爬的这个 JSON 文件基础上，我们再生成对应的语音数据进行生成。好，这个语音数据已经生成好了啊，它就是为了这个数据那我们同时它还会给一些探索性的分析的这个语义图那这个是看我们这里面的数据那救援跟这个人员行动这个相关还有暴雨是跟这个气象，还有气象台发布还有阵雨这些是相关的就是看到我们这个数据它的分布情况。那就是这个是情感的这个分布情况，就这个负面主要是针对这个人员这个天气这些然后看这样子就负面相关的会比较多是吧？你看中文品读也能看出来，这个负面确实会比较多，这个关键字上面来看那我们的评论这个内容这个负面反而不是很多这个这个正面跟中性差不多。然后主要主题就是救援主题我们这一块数据然后这个是云图就能看出来它这个像救援、暴雨、天气，还有这个降雨预警这些的比较集中这些的数据好，那我们就这个就生成舆情数据生成完了以后，那我们在这个数据基础上然后再结合大模型的这个 API 来动态生成结合这个模板，这个动态生成我们的一个执行报告。我们运行一下，好，我们报告生成完，然后我们接下来我们看我们执行的报告。好，这是我们就是根据大模型动态生成你看这些统计数据这点赞数最高点赞有2万多那一般就是热点数据也主要集中就是我们爬的数据暴雨、气象、救援灾害预警这些就是时效性主要是它的防疫时效性一般那情感分析这是评论的情感分析跟我们刚才那个探索性分析是吻合的，是吧？负面的会不是很是还好没有占很多5.6%负面的还好，是吧？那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评论比较负面的是吧？深入腹地救援还不能体会提前你看为什么他会？因为他这个评论会把我们现在最近因为救援刚好我们最近是吧？这个美国跟伊朗这个打仗，刚美国的部队去伊朗救援这个士兵是吧？他有这个关键字，就把他这个非常火最近是吧？刚好这个，所以就把它给捞出来是吧？所以说明我们这个系统你关键字设好会把我们的这个高热点的数据第一时间把它捞出来。你看是吧？美国飞行员坠落伊朗胡地，然后美军去营救他们就是刚刚就我们营救了这个总体这个评价是比较负面的，是吧？然后第二个就是也是最近这几天这个因为暴雨天，然后这个车辆这个落水因为女司机
叫他老婆开车啊，喝完酒叫老婆开车，一开车就落到河里面去啊，然后导致5人死亡，这也是高热的啊，这个也被爬出来。这也是另外一个这个浑水冲断这个跨河的光缆，这个也是啊，这个就是我们引出了这些高热点的数据啊，能搞出来，我能分析它的情感。如果我们把关键句设成针对某个单位它的负面的信息它就会把这个捞出来所以我们就要提高警惕。然后我们把这个数据捞出来以后，我们就会动态生成相应的文案，是吧？就是官方版，是吧？如果发现这个灾害比较急这个严重的那官方版呢就是这样子描述成立，像比如这个成立专项小组，积极推进整改，请大家理性表达诉求，是吧？谢谢大家的关注跟监督，就是这个官方版，这抖音版的，就是相对有点这个幽默的别慌，官方小编正在辟谣，是吧？然后法务的，是吧？他就讲究这个证据，是吧？数据就更具体这3种不同的文案，是吧？级别这可以锻炼它这个比级别这个气象这个级别是比较高的执行窗口这个我们下面可以看这个立即执行，一般1到2个小时2个小时以内要立即出现这种情况要立即执行然后短期执行的中期执行的情况长期改进这些方案跟建议都给出来，是吧？然后我们再回来看这上面的这个这个核心诉求识别是吧？这个我们看这核心诉求，这个我们主要是看这个情绪化表达，是吧？常年偏早6天这个南方的汛期，是吧？类似这种相对比较情绪化的表达，我们要捞出来，要看他们的这个情绪化的情况，然后针对这些的情况，我们要给出是吧？去历史查找，也是基于这个 RAG 检索技术我们有个这个案例库去这个历史这边可以维护这个案例库有个这个知识库这里面这边可以去维护这个案例也是这层串这个形式把这个我们真实的案例维护到里面去。我们看我们这个是吧？这个是沿海这个遇到特大暴雨严重居民生活，是吧？然后提前24小时发布这个3停通知，对沿海这个危急人员进行强制撤离这些是真实案例的就更有参考价值。然后底下就跟结合 AI 生成的3个方案方案 A 它的场景，它是在什么场景实验方案 A 是在确实存在问题的灾情这种诉求合理的情况这个立即响应是吧？还有官方回应，是吧？教怎么回应是吧？可以做参考。然后 B 方案就存在信息不对称还有误解，那这就是谣言或者传言这种情况，有采取的这个行动又是哪些这种列出来，是吧？还有官方的这个回应信息不对称，先将这个事实跟数据向大家说明努力消除误解这种的方案来参考。那方案 C 那是针对小范围的讨论会形成规模传播的可控性比较强的，那对应的又有相应的这个行动方案，一般是私下联系核心发起人，了解真实诉求然后这个也是官方回应我们可以
结合这个报告来进行参考那这个就是那我们要针对这上面的方案，我们给出一个评估要关注这24小时的变化，那就是24小时以后，我们还去关注一下新的数据，这个情感的转向等等那这里还有次生舆情预警可能会追问的一些问题这也给出来还有给我们提前准备一些这个答案然后这个协同部门的清单一般对应的哪些部门这是 AI 生成的那这个就是我们整套系统，我们再总结一下先是爬数据，爬微博的然后清洗，然后再生成舆情数据这个生成这个数据目的就是来生成对应的报告这中间有用到这个一些大模型的技术好，这就是我们的整套舆情分析系统，谢谢。